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慧明医师。新年快到了，在这里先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。在这里建议大家在过年之后呢，可以接受像是血液净化的疗程，这样子我们可以将血液当中的胆固醇、血脂肪还有自由基等废物一次清除，这样子就可以永葆健康活力哦。